Hello and welcome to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最新一期的行业一览。本期节目是为所有的单身汉而准备的，有一些小工具可能会给你的爱情带来一些小的幸运。同时我还要说到有关最新的自动化声音可激活的椅子，这真是一种享受。好的，椅子向左转。我说向左，左。第一个来了，当然要说的是卡拉文螺旋塞。卡拉文的便利设备可以让打开的葡萄酒延长新鲜度，只是需要将葡萄酒的瓶盖拿下来，之后用卡拉文螺旋塞代替，即刻为您锁住您心爱的葡萄酒的新鲜度。这款螺旋塞有两种不同的尺寸，适用于所有的酒瓶，带有自封闭的有机硅和一个高级的帽衬，可以有效为葡萄酒保鲜3个月。每个螺旋帽大概可以用10瓶酒，一包为6个，售价低于30美元。想象一下吧，你刚刚把你的新女友带回到单身公寓。等一下，嘿。你想做松饼吗？ Do you want to make muffins? 超有型。In style? 那么你就可以拿出你的全新的 Black Tie 料理机了。Mixer. 该限量款料理机包括了一个4.8升的黑色不锈钢碗，配有黑色的涂层打浆机和和面钩。每一款机子都有一个单独的编号， Black Tie 将会在本月晚些时候上市，想要的话抓紧了，因为只生产1000台机器。做完了松饼，倒上了酒，那么现在是时候来调整一下情调了。那么你就可以让全新的 Onkyo G3 智能音响出场了。这一音响不仅可以播放音乐，还可以使用谷歌辅助技术，你可以完成现代音响的所有标准操作，它还有调节室内温度、灯光等其他功能，这将会给你的另一半留下深刻的印象。这一音响将会在10月上市，所以准备一下吧。以上就是今天的行业一览，下周会有关于这把椅子的更多精彩内容。我说左。